来乡亲啊，有关这个实名制快台试制，卫福部长陈时中早起到立法院，面对着立委的追问是来透露讲，会陆续来签合约，希望后个月会有9000万剂提供给民众来使用。啊，这个新冠病毒即卖是第5类强烈强制管制的传染病，政府是毋是会把这个新冠病毒为第5类甲降落第4类一般管制的传染病呢？但是中讲7月中旬有机会来调降。都考虑从第5类传染病调整为第4类，那有没有哪一些？等这波疫情过了以后，我们大概才会开始来做这准备。那当然，第5类传染病跟第4类传染病有很大的不同。第5类传染病是强烈的强制的管制，那第4类就是一般的管制。好。有预计什么时候吗？大约是7月中吗？对疫情的发展，陈时中心内有拍算，目前指挥中心甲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列做第5类法定传染病。不管未来敢会降级，即马上要紧的是快台试制。5月15号，5月中之后，再另外开启另外一个4500万的那个罗氏的合约，会提供到6月底。那这个量都是要用作实名制的，到下个月中大概就会提供到将近9000万。指挥中心着急要找更侪快台试制补充需求，不过目前固定环球生机防质疑独立厂商引起国民党团批评，甚至起连控告陈时中。高登的这件事，图利还有渎职，那部长您怎么看这件事？我对这我还不知道哈。那不过就有去告就带法院嘛哈，高登在预约他就没有来预约，那我不知道这个所谓的图利或一些相关的利害关系怎么样产生。随着疫情扩大，台湾倾向和病毒共存，不过嘛有寡侪政策需要调整，适应期的乱象安怎处理，中央和地方爱做伙合作。想要获取更多新闻资讯，想要看到主播最新的动态，赶快订阅华视 YouTube 频道。